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来介绍的是国际牌10公斤的型号是 NA100YZ 的洗衣机拆洗的过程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工具。那工具呢，就是这一整套是在露天拍卖买的，一整套是含运费是965，大家可以上网去找拆洗衣机工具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先把插头拔掉，然后把水的管子也拔掉，但是要先关水，然后再把水管拔掉。那拔起来以后呢，你会看到这里有一个小滤网，这个也要清洗，因为它这个管子里面都有一些小青苔，要把它清洗掉。那等一下我们再拆下来清洗。那我们可以准备小支的一次起子后，啊，把这个小网子把它勾起来。勾起来就可以清洗。那我们可以看到里面其实是有一些脏污的。那先把这个网子拿去洗一洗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是把这个洗衣机旁边会有2个小盖子打开，左右两侧都有。我们把它打开，然后把螺丝松开。然后也是用我们的椅子起子。那我们现在开始把螺丝松开。有看到上面，你要低一点。OK， 这样我录得到。那就是左右螺丝松开以后呢，记得螺丝要放开。开始。停了。开始。那再来就是把后面背盖的螺丝松开。后面有2个螺丝。然后再来是这个背盖的部分，也是一样把螺丝松开。好了，那接下来我们螺丝松开以后呢，要把这个背盖拆开。那这个是软的，所以可以很轻易的拆下来。那接下来这里会有一个，这边会有一个束带哦，把这个感测器这个管子束着啊。为了等一下拆上盖，所以我们要先把这个松开。里面都要结结的。这个松开，我们等一下才能把上盖打开。那我们松开以后呢，这一条就是松的。等一下再记得把它锁回去原来位置。好，来开始。那我们刚刚把那个管子拆好以后呢，就可以把这个背盖拿起来。在拿的时候呢，要小心。你旁边一点。轻易的就拿起来。入里面。好，再来就可以把前盖打开。那我们打开的时候，上盖上掀以后呢，要注意一下这个止水阀，这个感测器。来，我们要注意一下这根感测器不要用坏。所以呢，我们要找个东西把它立起来。我刚有点挡到箭头。小心一点哈。嗯。好。
再来就是把这4个螺丝松开，然后把这个上盖呢拿起来。再来呢，我们就把中间的螺丝拆开。那我们准备加长型的十字起子，记得在转的时候要用钝的，比较好把螺丝松开。那我们就利用刚刚拆下来的螺丝呢，锁对角，随便2个洞锁对角，然后呢，再很轻易的呢把它拿起来。再来，我们就准备38的6角套筒，然后呢，也是一样用钝的把它拆开。这个有点难拆哦。再来用我们这个工具呢夹住。那我们套好以后呢，我们中间开始转，让它从筒槽，让它整个筒槽可以往上提起。开始转。那我们筒槽拿起来以后开始洗，那记得一开始加一些水，先清洗外层。那我们就大概加少许的水，因为我们等一下要把水卸掉，所以不要加太多。好，我们开始做清洁的工作。好了，那我们洗衣机清洗完成以后呢，照原本拆的顺序逆时针组回去。那最后不要忘了，就是要把水管跟电都接上，把电接上。那我们一开始那个小滤网清洗的小滤网，再把它套回去。那套完了之后呢，最重要就是洗衣机归定位以后呢，要看一下水平的状况。那现在这个是有在圈圈里面的，水是 OK。那最后我们就试洗，让它用标准程序洗一次，就完成咯。谢谢大家收看。